腰腹力量、手臂力量。来，现在就不要爬，来，分贝达到60。对就对了，力量是对了，脚背，你拱不拱？哎，不敢讲。哎，对了，发力方式对了，发力方式对了，脚背，发力方式对了，对。好，可以。脚背还好些，可以的。来，等会儿，说。不动了。对，我。谁成的幸福吧？不可能，他可以跟3以上。我说小马哥马上就要中，说小马哥还有2个，绝对中，绝对中。哦，哈哈，哇哦！就少轩这种小朋友才会这些东西。啊！再来8个，8个。还有7个。喝2分钟，喝的老的。我来给你擦，你来擦，你来擦。寿喜奶茶。心里有。寿喜都是70和60是吧？拿了就没事。没办法，都是口。我跟你说，我有办法。有点半碗奶油。你这个疯子！半碗。哎，我来。但是我相信我要打。来，另外哎又碰上奶油。我知道你要这样。别人好聪明，别人怂呀，婶儿你再看你。洗个月收益。哎，你连洗个月。是吧？想好了吗？想好了我就来帮你吹了。你再吹，哎，我不要吹了。吹了。吹了。吹呀！吹！哦。耶！然后我们这个大喊。你戴帽子吗？是你开始起吗？真的那个。取了，有点搞笑。3、2、1，耶！是你吗？给我看。是你呀！你第一个。这是第一个。哎呦！我来唱。草莓。后面的。不要呀！老虎是鳄鱼是了。第一个是骗子，没关系，就是要打。第一个是骗子，第二个是。完了之后是什么？然后是前手关。5、6、7、8、9、1、2。